哎，小钱钱，你要读什么？教员。教员？哎，咱们去上行去砍些竹子，架这个黄瓜吧。热中，上山你穿好热中。这样还要紧，怎么办这？走了走走走走走。哎，钱钱，我看这个不错，来。咱这么拿吧。哦，好好好，这样。哎，干什么正硬？起来，起一遍子，我来。这不中了？这爷们儿。你还笑？哪儿？干什么正硬你？哎，小钱钱，快跟上！回去给你做好吃的，给我看竹子看了累坏了。你要吃什么好吃的？要吃鸡。行，给你都丢个鸡。好的。哎，黑蛋儿，你弄豆腐吗？我弄了宝贝酱嘛，我还喂着它。一只啊？啊。哎，钱钱，我想吃那个鸡。那咱把它忽悠开来。这个街道上也打鸣打工。啊，打。有可能他以前打，现在省他自己了，他不愿意打了。他不愿意打工吧，别人会催工。觉得想看着这么拼，实际上他工钱也不留，哎，太愁人了。你怎么还把实话说出来了呢？我跟大家说说我不工钱的原因。要一个鸡开不大，你看这好比你一个人自己在这喂鸡，你看俺嘞在一起就开快了。你把他拿俺家去，你想个办法，也叫他快了，也叫你快了，这样。我看见了。好，看好吧。哎呀，小钱钱，你能抓着？哎，对了，你稍会儿嘴馋，把那弄下全吃完了。我这会儿咱都急，把那大爷还有那黑蛋叫来，咱一块儿吃吧。好。喂，大姨啊，上俺家来吃鸡吧。都快来，快点啊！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你最近给我看竹子啊，辛苦了。我给你跳个舞，给你看看怎么样？走。好。莫非前世那一眼，只为君上见一面。匆匆美梦奈何天，爱到深处了无缘。千山阻隔万里远，来世再续今生缘。明月相守黑蛋儿哪来的花？目前眼前钱没了，说的太好了，吃好了。那其他的怎么办？那钱没得没了。啊，不行，咱吃鸡，吃地锅鸡。走走走，马上叫姨姨给咱做鸡吃。让那缠缠绕绕的情意永缠绵。这揉面的最高境界就是不沾手，它还不沾盆儿，揉好的面。情意永缠绵。多上了。多上。莫非前世那一眼，只为君上见一面。匆匆美梦奈何天，爱
走走。有点慢，手痛。人家走走好得很。你倒是你不会加速嘛？你减脂的时候。但我家做那个手指头都不像样，就是我老的。就换了人了。哎呀，你得吃多少？吃多少？你得去活去，你觉得不够？吃腰光光吃是过天了。不是啊。让那缠缠绕绕的情意永缠绵。嗨呀嗨嗨哟，刚刚哪买了个家，这么好吃呢？不是买的好，是你养这个姐养的好。啊？晚上接了。嗨呀嗨嗨哟。